背叛的都死了是吗？教主现在是在花500人的团队吗？没错，没错。突然想到了，我们这个团队还有一个东西啊。对，我们这个团队还有一个东西叫做什么？音效师。我们这有100万音效师，好不好？对，随便就可以放出一首歌，好吗？100万音效师，这个就是100万音效师的能力，对吧？你看，随便就可以放出一首歌，对不对？哎呦，哦。音效师哦，停一下，音效师，那个我们要中版权了，音效师，音效师，稍等片刻，我们要中版权了。等一下，要，音效师没错，音效师，这纪元的绿者几乎都是25仔是吧？不能音效师止住你的王之力啊，不然我们又要中版权了，会怕好吗？会怕。请不要，音效师，不行！啊，音效师，等一下，音效师啊，不要！幸好我及时止住了这个音效师啊，不然真的是会出事，好吗？幸好，相当的幸好，对吧？对吧？希望我们音效师不要再乱搞啊，动不动就给我放歌，很容易中版权的啊，对不对？哎，你看我们这个音效师，他就是不听话，好吗？他就不听话。